西班牙阳光明媚，海滩比基尼。哦，咱们在马德里啦。你拉倒吧，妈怎么办啊？那你跟妈走。健忘症。哦，对对对，妈说的都对。出去吧，出去吧。出去在哪儿站呢？ 哎呀，不能受罪，对不起啊，妈妈要你等了。不是你冷呐，在最高的时候要说我爱你，不能这样，我讨厌你。我好歹也是个妈呀，你跟脸色跟我看。不想在卢家这里了。咋的了？问你媳妇。你怎么出去照顾她？你就想到自己。别和你站着，我看你受气，听见了吗？ 要回来了啊！啊，回来了，我现在一个人在家。哇，好好喝啊，这个汤。 哎呀，腰不行了，要不回去吧，千万不要跟女人去讲道理。不是我就是我就爱嘟囔嘛，他就瞪我。干活这还用指导？你是毛病，颈椎有问题，腰椎有问题，你不运动，你觉得傻子会认为他自己傻吗？每次都是这样，但是关键就是嘴贱。 今天我要让大家看看谁才是真正的 local king。他一直一点点，中国话一点点。我说我按英语一点点 ，English 一点点。他说我 young， my old。我说 no， 我说 I old too。I need vitamin， I need vitamin。医生给 vitamin。 医生给维他命，维他命，不是维他命，我知道。欢迎来到芒果 TV 综艺频道。